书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泽。今天呢，来写下“昔时人已没”这句诗句。昔，记住，这其实是一个草字头。十字呢，一定要写出右边的重量感出来。一定要注意写这个横笔的时候，这个长度呢一定要短于这一横。好，这是这个十字的一个规律，书写的规律。昔时人已没，人字呢大家都写过千遍万遍了。这个弯弯的这个弧度呢，一定要做出来啊！不要说一撇直直的下去，这样不行。第四个字呢是个乙字，折下去宽度呢不用太大，凑在一起。那么这里呢稍微凸出来一些。从这挑上来，这是个乙字，弯钩呢是很有难度的啊，希望大家多加去练习，一定要有一种由轻到重到收笔、轻收笔的过程啊。其实难度呢和戈钩是有点相似的。这一横呢，它是比较短的，千万不要写太长了。好，这一撇呢是写的比较弯，那么这也比较直啊，需要注意这些特点。那么我们今天想要写的这些字呢，就写到这里。感谢大家的点赞、转发、收藏，我们下期呢再会。